来留去送，甚少急冲。我是13岁学咏春，我跟叶文中学的时候呢，大概是19岁。叶文中学教我，他说：“留情不出手，出手不留情。”大概13岁、12岁，另外一个舅舅也是学咏春的，他就秘密跟我的妈妈讲，他说：“哎，艇仔，我们叫艇仔，就是小艇了，艇仔啊，这个小孩子很顽皮的，你要是你们要是不让他学一点功夫了，早晚给人家揍死。”结果呢，我的妈妈就秘密呢给我每一个月给我钱，给我秘密学功夫。1968年那个时候，有一期我看到空手道在清华学院表演。作为一个中国人，我就觉得人家空手道也可以上大学了，我们中国功夫真是丢脸了，小学也没有啊。结果我说怎么办？我要求。我就表演，我觉得我的咏春拳不比他的空手道差呀、啊。一表演以后，真的一大半找我报名，那我就一边读书一边就当上咏春教头。Hey, what are you doing? Can you catch me for the next round? Maybe I should kick and you can. Have you taken this one? Go.Try to do it. Should I kick you? No, he kicked you. All right. And then you do this. Now you're happy, huh? No, I'm not. Go do it. 98年年底，跟叶文中学学的高深那个咏春拳，最有用，就是最后期跟他那2-3年。小艇在不在啊？我谢叶问啊，他在不在？他在，你找他跟我饮茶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所以我一天到晚我在大学里面就打电话回家，哎，本姑有没有找我？有没有找我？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我下午有些晚上陪他吃晚饭。那这2年呢，他教我的最重要就是咏春，不光是咏春，而且还是那个做人处事那套节目。几十年以后，再回想起来，叶文中学对我也是真的很好。我每一个盛会，他都跟我一起，而且呢，就好像我结婚，他也跟我，他也陪我一起；我开馆，他也陪我一起。我们主席还有一句训话，他说：“发扬光大，违背祖师。”我就是违背祖师了，所以不好意思。可是呢，为什么这样子？因为咏春拳是拿来使用的，我们不是拿来表演的。所以看到很多那个图片啊，看我那武馆里面，都是那些国家都邀请我去教他们的特种部队啊、特警队啊、军队啊，因为拿来使用的嘛。
这个才是咏春拳。不光是中国人，其实很多人都对咏春拳，你真正的了解以后，你要对他发生一个感情。好像我很多那个老外那个学生，他们来香港都没钱了，要取钱。来香港还是来一头半个月，他们跟我学一个月两个月，他们就逼我去要取钱了，所以这个才是他们真正的对咏春拳那个热情。Wing Chun, everything is more economically compact and without other movements than necessary, and it's quite fast actually, and very efficient. 不是，在干教人就是教自己。我们不光要教他们的武术，还要教他们武德，将武术融化为上国那个界限，不要给人家欺负。可是你们就不要欺负人家。以和为贵，以德服人为王嘛，以武服人为暴。